老家了，明天回老家过节，你去不去啊？伸胳膊啥意思啊？去还是不去啊？啊，想去啊？你确定吗？那你开心一点，你笑一个，笑一个我看看。哦，哎，这还差不多嘛。健健，刚才怎么感觉抱着你又沉了？那怎么回事啊？你最近是不是胖了？还不让说，那你去称一下，我看看多重了，去吧。要4个脚站上去啊！哎，可以，我看看，42斤，还挺标准的。你想出去啊，健健啊？可是我不想出去啊，我肚子疼，这次我真的拉肚子了。你有什么办法吗？拿啥去啊？哦，哎呦，我知道你要拿什么，你不用拿，我就知道你拿这个，我看是不是益生菌？又拿这个益生菌，我吃这个不管用。